damping ratio，damping ratio 要注意 damping ratio 是阻尼比。如果说阻尼系数的话，哇，那很复杂，因为阻尼系数是说，你说一个结构系统里面并没有单独的特定的一个阻尼器啊，没有 damper， 没有 damper， 那它的整个结构系统的一个阻尼的特性，实际上是除了很明显的那个摩擦消耗能量之外，它的质量跟它的刚性都会影响那个阻尼的特性。所以说 ，model testing 当然去测自然频率 （resonant frequency）， 相对应那个 resonant frequency， 它的 damping ratio 跟它的 motion， 特定的那个共振频率，当它共振的时候，当外界的 exciting force 的频率是它的 resonant frequency 的时候，那它的 motion， 它振起来长什么样子？振起来的基本上 model testing 是要了解这样的东西。当然是一个实验手法，实验手法我之前有提过嘛，对啊。你现在如果上礼拜我们停在用 hammer 去敲，那 hammer 头那可能橡胶头、亚克力头，铝头，或者是不锈钢头。那目的就是我一个 impact force 系统结构里面 ，impact force 它的 spectrum 是 broadband 的一个 spectrum。当然每个人敲的不一样，那你用的头不一样，那敲进去那个 impact force 它在频谱里面，它的所谓的一个宽频范围不太一样，跟你敲的方式，反正当然主要就是那个头，那个头，比如说橡胶的话，软软的，你可以知道它的接触时间长，它力 force 的方向钝的，那当然它的频谱不可能太宽。那你又用一个铝头或不锈钢的头一敲，比较干净利落，近是一个真的比较是一个 impact force， 那它的 spectrum 可以比较快 ，spectrum 比较宽，你就有那样子的那么宽度的频率的能量进到结构。那只要在这个范围里面的共振频率，这个频率范围共振频率基本上可以被晒出来，可以被激发出来。被激发出来，那这样就是那个频率范围的那如果有2个或3个共振频率，那么可以试图可以把它敲出来，对某一特定的频率，我想要知道，待会会另外有一个档案可以讨论更多，因为那个是自然频率，那它的振动形状是怎么样？那它的阻尼 damping ratio。damping ratio 大的意思 ，damping ratio 大的意思就是我这样一敲下去，很快的，那个东西在不振，你就已经想象，你的面前是一个黄铜做的钟，跟你的面前那个钟是用铅做的，铅做的，你一敲，咚就没了，你可以想象吗？你那个榔头一敲，咚就没了，它根本不会震。你也听不到什么声音。如果可是黄铜的钟呢，咚一敲，咣，你可以把它震个好几秒钟，震一阵子，那个就是阻尼，就是阻尼。那当然，所谓的一个结构系统阻尼是看它整个系统的特性，那就包括它的等效的阻尼系数、质量跟它的刚性，整个综合的来看，所以做 model testing 是去了解那个结构系统的 damping ratio， 它的阻尼比。我们不可能知道它是什么 damping coefficient， 因为 damping coefficient 是说我们画质量弹簧阻尼，看到一个阻尼器，有个 damper， 它有一个阻尼系数。可是你一般结构系统里面哪里阻尼器？没有啊，你看不到，没有一个单独的一个阻尼器，说我这个阻尼器来消耗能量的是败家子消耗能量，那其他的质量弹簧，它都是保守立场，它可以是可逆的，反正是保守立场。没有啊，任何一般的我们平常一般的那个结构系统，会有一个单独的一个阻尼器
把一个质量说哦，我这整个系统就是这个有这个质量，其他都没有，就是这个质量。我这个结构系统有一个弹簧，那这个里面你能看到有弹簧，可是像这个任何的结构，任何结构，它的那个刚性就是弹簧，它是刚性的弹簧。所以说你那个一般我们 model testing 或是你数值分析的话，你把数值分析的 model analysis 就是要去分析整个结构系统的它的 resonance frequency、damping ratio 跟 motion。好，那当然我们从一个质量弹簧主义，从它来谈。从这个来看，然后我们知道它的 FI frequency response function， 当然从这个先，从它的 transfer function， 然后再去谈所谓的质量弹簧主义，再谈它的频率响应函数。那这部分怎么来的 ？Second order 的 ODE 常微分方程 ，ordinary differential equation 常微分方程，常微分方程那当然它从那个力平衡，从那力平衡中，你还记得吗？是从这边来的，从这边来的。它这是方程时间的函数，从这个来。然后我们这个，你还记得我们还好像感觉刻意很麻烦，变成。本来的变数是 x 跟 f 的，x 跟 f 的，我们现在要变 delta x 跟 delta f， 然后这个 delta x 跟这个 delta f 就是从初始条件开始起算的外力，从初始条件以初始条件那时候的外力跟初始条件那时候的位移，从那边开始起算的外力跟位移，那也就简单讲，也就 delta f 就是。所谓前面这个 f 减掉 f of 0， f of 0，那 delta x 等于就是 x 这个 f of t 了啊，这个都是时间的函数减掉 x of 0，这样从初始条件从初始条件开始起算，变成这样，这个二阶常微分方程，这二阶常微分方程 take Laplace transform， 我们可以或者 input 分之 output。input 分之 output f x over f 的这个 transfer function， 然后我们知道它 stable， 然后用 j omega s 用 j omega 来取代来获得 frequency response function。好，有了 frequency response function， 只是说你数学你可以推导，这没什么，你推导完了你忘了，那个你也不可能背下来。顶多你比较熟悉你大概它的样子。可是你放一个暑假，不要说放暑假了，你期末结束1个礼拜之后你忘掉。那比较重要的是 FF 它的那个 amplitude 跟 phase 大小的图跟相位角的图。那才是重要的，那才是重要的。好，我讲这些就是说，大概在以模态，我们当然我们这个段落是讲 model testing， 是讲所谓的 model testing。model testing。而实际上，我们谈这些，我们从这边开始谈。
因为这个是最单纯。那所谓最单纯，比如说那份讲义资料的那个推导的部分，你要去做推导。你不推导，期末考就叫你推导，知道吗？你平常不练习，你期末考就不练习。你练习，到时候你什么都考不出来。我跟你讲，你不推导，期末考要你推导。某些部分。所以说而这个是最单纯的，你这次做，那你要做什么？也就这边大概可以理解，可以掌握的很好。再下来，后面我要谈的所谓的模态测试，应该就是凭感觉。凭感觉，哇，老师，潘老师你说什么叫凭感觉？凭感觉就是说，后面我不谈理论，就凭感觉。凭感觉就是说，当你知道这样子的相对最单纯的一个结构系统，它的特性，那像一个复杂的，那会是什么样？会复杂的东西。那么复杂，你要用数学表示的话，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矩阵，都是矩阵的运算，就跳到数学。然后我有说过 ，model testing 就是一本 textbook， 你就可以，你上网打 model testing textbook， 就是教科书，厚厚的一本，里面一堆数学。我们上礼拜停在什么地方？停在还要有讲过这个嘛？对，你们那个大学部的做那个英语实验，大概一个学期，顶多撑两个学期，第二个学期这个一定断掉，一定断。现在他们两个还没来，然后那个设计分析组，这一定断掉。然后应该我们这边讲过的。好。好。当然，你这边看到这张照片。这边谈过，也就基本上频率响应函数大小的图跟相位角的图大概有相当的了解。所谓相当了解，就是说从这两张图里面它透露哪些讯息？这个透露的这些讯息，我这边 discussion 这边就说了一些，可是不完全不完全。实际上有一些我没有写下来。只是在谈这边的时候，就这样口头这样讲过去，也就这两张图里面太多讯息了。所谓太多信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你掌握住。你要知道，任何东西到了最后长这样。当你自己在念书，不只有这个，你念书那就，我到底在念什么？我到底在念什么？这到底在干什么？有时候你念书可能会说，奇怪，我这边推导数学，导数学我到底在干什么？我到了这边，如果你有这个疑问，你要想说，这个图怎么来的？这个图大小 amplitude 跟 phase， 它是频率响应函数的，因为它是复数，加了绝对值就 amplitude， 那因为它是复数，那它就有相位角。它从这边来，那这个是什么？这个从宣言方程来，这宣言方程怎么来？他说。二阶常微分方程，二阶常微分方程式的力平衡方程式是这个，那这个是什么？这个是这个东西，这个是这个东西。那这个圈分方程也好，或者频率响应函数，这个跟大家写的这个哇，看不到了。这个频率响应函数是这个东西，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什么？这个是这个，这个是外力 external force。那这个是什么？这个是
位移。这个是这个是外力，这个是位移哦。这边这个 force， 这边这个频率响应函数，这个这个描述什么外力什么的造成怎样的位移。然后这个 j omega 频率的函数，这个频率的函数是什么意思？也就是说这个 f of t。或者是这个 omega， 这个 omega 是这个 omega， 所以说，那这个图要干什么？这个图就是要说，当你的外力是什么 omega， 是什么频率的时候，排除上2拍就是赫尔兹的频率哈，这个外力的频率是多少的时候，那它的响应大小跟相位落后的情况会是怎么样？也就是回到最源头的这个 mk lambda 这个东西，这个外力这个 force， 它的 omega， 当 omega 是50赫兹 ，omega 是100赫兹 ，omega 是300赫兹的时候，乘2拍变成 omega。它这个频率的时候，到底它的响应会怎么样？这样子一推，那这个东西的运动会怎么样？你从这边最后的平均响应函数当然你那个没有主名自然频率除了之后，它多少？要对上去这时候的这个 gain 会是，比如说如果这个1.6，这1.6的意思是什么？这1.6。这1.6，这1.6的意思是这个东西。我记不得这个大小，整个的形式的。当然，我们现在这个G omega是这样，实际上一开始，应该是 F， 它还有一个 k 分之一哈，就 G omega 是这个，那它有个 k 分之一。我们现在是把这个东西，这个是所谓的 G omega。k 分之一，因为它是静态的，胡克定律的，我们不把它放在动态里。那这个加了绝对值的 gain， 那这个比例就比如要对过来1.6的意思就是，当你的这外力，这边不是有，比如说外力，这外力，如果一开始的外力是10 sin omega t， 好，得到的你要对过去这1.6，就是一样的。如果你静态的力是10牛顿，压在这个上面，胡克定律产生的位移是多少？比如说10米力好了，那你现在这1.6倍就是10米力的1.6倍。这个 gain 也好，或者这个比值是跟胡克定律的这个东西是它的比值，了解吗？这个 gain， 这个什么1倍啊，1倍、2倍、4倍，那几倍？是说当一样是那么大的力，可是是静态的，是那么多少？那你现在变动态了，这个 gain 这1.6倍是说10牛顿按照胡克定律的位移是多少？那你现在的放大多少倍？是
知道这整个是这样子一个过程，这整个是这样子的一个过程。好，所以我讲这样子，回过头来自己把这样子的概念整个整理一下。当然，我现在好像似懂非懂，一头混水。可是我觉得你自己在读这个资料的时候，稍微从这边来的，从这边来的，最后到这个东西，然后去解释这两张图是什么意思。这两张图细细的，这样很多讯息在这个里面啊。那这个 gain 实际上是这个 gain 是跟虎克定律静态的力10牛顿作用在上面的时候，10牛顿作用在这个弹簧压在 K 上面的时候会产生的位移。好，这个 gain 2倍，好，这个虎克定律的，它现在如果是10米里，那就变2倍就是20米里。啊，这就是它的幅值啊，这个 amplitude， 这个 amplitude displacement。当然，因为看多少频率嘛，那你的 external force 既然是有频率的，那它的响应当然也是有频率的，只是这幅值是多大，幅值是多大，啊，就是这个是 gain， 这个是那个 gain， 啊，这个是那个 gain， 啊，这个样子，啊，这个整个，好，这个能够掌握了，好，那你就。好，我们看这个，到了这边，我们大概不看。好，这是什么？真正模态测试，真正模态测试哈，比如像这个，像这边你看到的，一块平板。你要把这个平板先做分割。我现在画1、2、3、4乘4，4乘4是有16个点。我这画，如果我一开始我这4乘4 16点，也就是说到时候，我的加速规。如果公司够有钱，公司几十个加速规，那当然你一次就可以贴了4×4 16个加速规，贴16个加速规，那这样敲一次实验就做完，然后当然剩下来就是整理数据。你们敲一次16个加速规，就把你那个16个点的振动的响应、振动加速度全部都量下来，当然后面就是去处理数据，当然。model testing 是要有它的商用的系统、商用的软体，它会帮你去做，那现在如果现在都没有，那一个加速规，那你的有一个榔头，那前面有 force sensor， 这样子变成你可能是加速规贴在模拟，然后去敲。敲16个地方，好，那从那个 model testing 它的理论，它那个矩阵是对称的。你得到这个，你要想要知道这个平板它的不同的共振频率，它的 motion 2种方式，一个是你加速规贴在这个地方，贴在特定的那个地方，那你敲16个点。下面有16个点，敲完了，或者是你敲在特定的一个点，加速规贴在16个位置，贴1个、2个、3个，
不管你敲片了，贴在固定的点，或者你敲固定的点，然后那个加速杯贴片，结果是一样，是因为它那个矩阵是对称的，结果是一样。结果是好，那你这样来讲，这个情形你只有一个加速杯，一个榔头，那你会怎么做？刚才讲的那两种方式你会怎么做？好，我再问问题就要加分了。脑筋想一想就知道了，你会怎么做？显然你都还没醒，没有先喝一杯咖啡。你只要你融入情境，如果现在开始要做这件事情，你会发现啊，我一定是会这样做，而我笨蛋才会用另外一种方式。敲一个地方，然后贴16个。对吧？就是做16次的意思。对啊，两个都做16次啊，很有意思哎，每次二选一哦，每次选出来都是不对的。你敲一个地方贴16个点，对不对？你显然你没有融入到情境，你贴16个点，这个又不是摆在那边就好，摆在你还要贴它，你可能要用那个蜜蜡沾点蜜蜡贴上去，好，贴，只有固定敲这点，好，这样做完，然后拿起来，好，看蜜蜡还 OK， 好，再贴，好，动再敲，敲了4个点之后，哦，可能蜜蜡可能沾了一点，哇，不够了啊，再捞点蜜蜡，再特定敲那个点，好，这是你敲特定点，然后贴16个地方。好，另外一种情形，我贴在这边，你敲，你敲难道需要找蜜蜡吗？你敲需要，你敲马上就敲了，你敲需要做任何的准备动作吗？不用吗？只要你只要泡一杯咖啡在旁边，对不对？哪个方便？这是说你蜜蜡就可以了。有的时候某些地方可能那你还要固定的，蜜蜡还粘不住，因为蜜蜡像这个平板的光滑还好，有些地方它那个机器的外壳蜜蜡粘不住的，你还要真正可能用那个 dental cement， 就是那个石膏，类似石膏，还要去那个石膏粉，还要去用那个丙硼让它去溶解，然后抹上去，然后丙硼挥发的时候硬了粘上去了，那可能就3分钟啊，一个地方就3分钟，一个地方3分钟，那你敲，不过你整天就做这件事就好了，整天就做这件事。对啊，那当然是我贴在特定地方然后去敲。2选1通常都是选一个错的，随便猜，我不晓得你可能也没有想太多了，我每次猜都会猜错，那真的那个意思。我问的不够多了，那个最后应该是一半。如果随便猜的话，好，我现在4乘4，我这个4乘4也好，或者3乘3，我现在这个4乘4嘛，我现在这个这个不能说节点，反正我的这个标注的点，我把这个结构，我可以3乘3，我也可以6乘6，我也可以8乘8。那到底我要？对啊，可能第一个问题就会，老师，我现在板上面我到底要几个点？横着几排，直的要几排？好，问题马上来，你要做这件事情，到底要几排？基于什么原则？当然，现在问你们，因为你第一次学，不知道，这很自然。这不知道很自然，这没有什么，不知道很自然。到底4乘4、3乘3、6乘8乘8到底怎样？随便了，偷懒一点，今天2点就请事假，要出去了。
3乘3就好。算了，更简单，2乘2，2排。我讲，有4个点超，我马上可以走，我可以闪，对不对？这样多好。傻瓜才去弄个8乘8，对不对？到底基于什么？到底基于什么？我到底要？还记得一件事吗？这是一维的，所以到底我要多来一点，2乘2，赶快做完，赶快可以闪，还是3乘3、6乘6、4乘4、8乘8，决定于什么？决定于什么？到底这个我要多少乘多少？这个不知道，这我这样问你们，你现在答不出来，反正这个我相信你的印象会比较深，而不是我这样讲，我讲过去，实际上你可能不知道往深，我就带过去了。你看这个 F1， 第一个自然频率比较低，第二自然频率比较高 ，F3 更高 ，F4 更高，点点点，越高的自然频率，它的阵型越复杂，对不对？阵型越复杂，也就是你的 mode shape， 你这个就看，这个就牵扯到一开始，你要做模态测试，目的是什么？我现在问你做 model test 的目的是什么？如果说要找共振频率，开玩笑，共振频率无穷多个，那你要哪一个？共振频率无穷多个啊，你要哪一个？你一辈子都找不完，理论上它无穷多个，你要找哪一个？所以一开始你可能，我对哪一个频率？可能是我的问题，你先弄清楚。那个频率是低频的共振频，它是我要探讨的问题是 global 的，这个振动是 global 的问题还是 local 的问题 ？local 的问题 global 的问题，你先把问题定义清楚，才去决定说，我是要高频、低频的什么属于高频或低频的共振频率。那它的这个共振频率，它的振动是 local 的振动还是 global 的振动？你先把问题定义清楚，再去决定说，我到底后面我要去，我的对象是谁，我的敌人是谁，我要处理什么问题？那你这样来看，阵型越复杂，它的自然频率越高。所以说，你这样你就知道，你会弄到8乘8，甚至10乘10，很密。就是说，可能你想要找到那个阵型，它的频率比较高，因为你最后的那个 mode shape 是这些点的位移连起来的，把它连起来才是你的 mode shape， 才是你的 mode shape。你看，这个你要连起来才是你的 mode shape。那你是2乘2的。你2乘2的，你连起来可以连到什么？什么都得不到。你2乘2的，比如说你这个很简单，大概就是像这种的，第一个自然频率，然后后面还可以描述出来。你如果说你只有3个点，你比如说我现在我敲好了，我只有2维的，1维的，我只有3个点，但大概这个可以。如果你3个点一样是3个点，它可以有办法描述这个吗？不可能，那是不可能的事。你只有3个点，你选择3个点去敲，这 F4这个自然频率，这 F3都描不出来，还 F4，F2勉强
F2勉强，勉强，可是得到结果你可能还会怀疑，到底是不是啊？算了，我再多敲2个点好了，那你还不如一开始就稍微多一点。可是你也不要搞一个什么20个点，那干什么？对不对？你搞一个20点，那可能意义就不大了。搞到20点，20点，除非说哦，我想要到 F4那么高频的自然频率，那可能弄20点或许可以。如果是刚开始，第二个、第三个自然频率弄20点，可能就太多了，就不需要那么多。所以这边是2×2、3×3、6×6，还是8×8，甚至更多，就看你的 motion， 你要多复杂的 motion。你的点数越多，它可以描绘出复杂的外形，描绘出复杂的外形。好，那所以。好，那怎么样？好，所以我这边讲，如果反正你的单位里面那个资源有限，一颗加速硅，一个冲击锤，有 full sensor 的冲击锤，那当然就可能可以加速硅贴在特定的地方。冲击锤你这边你要画出来，比如不管是5×5或是8×8，整个敲一遍。你的榔头这样敲一遍，这样敲一遍。好，我们回到这边。好，从这边之后，我谈 model testing 就是，反正我觉得尽可能发挥你的想象力，不是想象力了，就是因为我这边不谈数学了，啊，数学只有这个，只有在这边，啊，这边。这边你要弄清楚，你这边弄清楚了，你大概可以举一反三。可你这边都不知道怎么来，不知道怎么去的，那当然什么事都做不了，什么事都做不了。好，这边如果说这是第一个点，这第2、第3、4、5、6、7、8、9、10、11、12、13。那可能我加速硅我贴在某个地方，这个 ACC， 所以说我一定每一次我都会有所谓的 X2， 所以我会有 F1、F2、F3。加速硅我就贴了，我加速硅贴的是用不动。ACC2 来到这是 X2， 最后我。所以我觉得也会有。反正就这个。就有这个。
f1分之 x2，f2分之 x2，x3分之 x。啊，1、2、3，f4分之 x2，f5分之 x2。到 f16分之 x2。那理论上每敲一次，比如说你贴在这边敲 F1，你敲在这一点，得到这个东西 F1分之 x2，就得到。当然这边简化了，这边简化了，这边简化是说好像难道说它只有这个只有一个共振频率吗？然后你的图长得像这样子吗？你的图一定长这样？那当然不是的。你的图会是类似，类似像这样，这图会类似像这样。类似这样。也就是说，我要画一个像类似像这样的，画4个，点。这代表什么？也就是说，你想象一件事嘛，如果这个结构物有 F1、F2、F3这3个自然频率共振频率，如果这个平板有这个 F1、2、3这3个共振频率，那是不是只要它有这个共振频率，这是它的特性啊？我贴在某个地方，我去敲，对啊，一定有啊。那当然，我是贴在特定的地方，然后去敲不同的地方。敲不同的地方，反正我是从这边给一个 impact force， 不同的地方给 impact， 都是一个 impact force 去
某一个特定频率范围的能量进到结构，然后量它共振频率。那实际上这个结果跟即使我敲在特定的地方，我贴在这16个地方没差。那这个16个地方上，因为如果有 F1、2、3是它的共振频率，我贴在哪里，基本上理论上都，这是它共振频率，我贴在哪里？这个平板上有这个共振频率，我贴在哪？都量得到。只是说你真正做的时候会发现，老师，为什么这个 F1分之 X2 在 F2这个共振频率那么高，就这么低？哦，你想什么原因？你想什么原因？当然，我这样问，你回答不出来很正常。只是我这样问，你仔细想想，只有想不出来。至少你被问了，或许以后你的记忆可以深一点点。既然有共振频率，为什么在这边那么高，在这边那么低？怎么又不太一样？那为什么 F3，为什么 F1这个共振频率在这个地方 X2不是在我敲这边，我敲这边它那么高，可敲另外一个地方它更高了，是什么原因？是因为你想，当然 F1、2、3是它这个平板的共振频率。理论上你在哪里敲，或者它贴在哪里，那都会有一个频率，因为这是它的特性嘛。特性跟你这个，因为这是它的特性，跟你贴在什么地方，你敲在哪里，你贴跟你敲都是外人，然后都是外面来的，我只是为了要量测，我基本上我没有改变，我不可能改变它的特性嘛。可是为什么会有大小的差别？你可以想，很单纯想一件事，说不定你贴的这个地方，在那个共振频率刚好是它的节点啊，就是有 mole shape 的形状嘛。节点的意思就是，理论上在那个地方，它有那个地方它是没有振动的，没有振动，理论上它是没有振动。所以说一般我们比如说现在你老板要你这个桌子到底有哪几功能频率？你不要只敲这个点，你不要敲这个点，因为很可能你的运气就是买乐透的运气，你就好好贴在某个功能频率，而且很重要的那个功能频率节点上，你敲它在那个频率它不会振动，因为它在节点上，好，所以比较好。对，你要了解某一个结构它的自然频率。当然你敲，你可以选择不同地方敲。你贴呢，贴个2、3个地方。你说你2、3个地方都刚好贴在某个特定某个共振频率的节点上，那你真的可以买乐透，对不对？真的可以买乐透。你不可能我贴在这3个地方，这3个地方刚好就在某一个阵型，那个形状刚好这3个地方刚好都是贴在节点上，这是不可能吧？基本上这个几率就是乐透的几率。好，所以你不要只贴一个地方，你可能你刚好就它的node上节点上，你贴在再换2个地方，你会发现很有意思。这边那个共振频率很清楚，在这边为什么不清楚？对啊，可能那个共振频率在这个地方它是节点啊，或靠近节点啊，这个振动量不大。本来在这边那个自然频率很明显，到这边不明显，在这边又 OK， 还差不多，你会发现都不太一样，会有高有低，当然离谱一点，说不定你这边这样弄，说不定还有一个根本没有，那你可以有把握，其他全都有，就在那个地方没有，那100%它就那一个点，在 F3那个地方敲那个地方就是它的那个节点，那个频率的节点，好，那就说你贴在特定的地方，因为每次贴都你要去固定嘛，固定比较麻烦，所以我敲一遍，然后贴在固定地方，这个比较方便。然后每敲一次，你就可以得到 F1分之 X2、F2分之 X2、F3分之 X2、F4分之 X2，可以得到这个。好，得到这些东西之后。
那我们每一个要怎么处理？对于每一个这个东西，每一个这个东西要怎么处理？好，每个这个地方要怎么去，那就是。好，每一个地方怎么处理呢？我们等一下我们休息一下，我们等一下来看这段文字。好，所以说应该比较好，这段文字，这张图跟这段文字之间应该要画一个这个东西。这个你们自己补上，你们自己写笔记把它补上。好，我们休息一下，我们休息。那个，是不是该交作业了？